在日前，解放军持续为台岛周边开展联合利剑 2024A 演习之际，美国总统拜登25号在一场演说中重申美国维护台海和平稳定的所谓决心。同时，美国又宣布联手近30个国家举行环太平洋军事演习，参演国家和投入兵力规模均创历史新高。虽然美国此前扬言要邀请中国台湾地区参加，但最终却没敢落实，透露什么讯息？美国海军22号宣布，2024年环太平洋军事演习将于6月26号登场，并持续至8月2号，主题为伙伴、整合并做好准备。据悉，今年环太军演共29个国家参与，将出动40艘水面舰艇、3艘潜舰、14国陆军部队以及150多架飞机，参与人员超过25000名，参演国家舰艇和陆军部队数量均创历史新高。作为世界上规模最大的海上军事演习，环太军演2年举行一次。相比2022年的演习，此次新增比利时、巴西和意大利3国，其余26国此前都曾参加，包括亚洲的日本、韩国、菲律宾、新加坡、印度、印尼、以色列等国，欧洲的英国、法国、德国、丹麦等国，大洋洲的澳大利亚、新西兰、汤加，美洲的加拿大、墨西哥、哥伦比亚、秘鲁等国。这其中既有美国的亲密盟友、美日印澳4方安全对话、澳英美3边安全伙伴关系的成员国，也有不少南海、台海周边国家。美军第3舰队司令迈克尔·博伊尔中将将担任此次演习的联合特遣部队司令，而包括日本、加拿大、澳大利亚、智利等国的军官和防务人员也都在演习中担任指挥任务。按照以往惯例，演习内容将包括反舰、反潜、反水雷、2栖登陆作战、海上机动、防空演习，以及海上拦截与登舰检查、海上救援、爆炸物处置等。美国海军新闻稿指出，此次演习旨在利用参演国之间的互操作性，实现各自国家目标，增强国际联合部队吓阻和击败主要大国的所谓侵略能力。观察指，从美方通稿来看，印太地区无疑是此次军演的一大重点，而由于该地区并非像北约一样存在固定机制，因此环太演习则成为美国与其盟友在该地区培养所谓默契的绝佳契机。由此看来，本次环太军演针对中国的意味十分浓厚。值得一提的是，民进党当局虽多次表明意愿，希望参与军演，最终仍被排除在外。曾任美国海军战争学院教授的戈德斯坦对美媒分析，当前中美在台海、南海等地区博弈日趋激烈，适逢美国大选年，美国也不愿看到台湾方面产生错误解读，让台当局对美军所谓协防衍生过度期待。此外，若真邀请台湾方面加入环太军演，也会令其他参与国十分为难。值得警惕的是，就在宣布今年环太军演消息后，美国随即联合日本于24号，也就是解放军开展围岛演训的同一天，也宣布将在6月开展名为“英勇之盾”的联合演习。日本防卫省透露，此次英勇之盾军演时间为6月7号至18号，自卫队将有约4000人参加。美军与日本陆海空自卫队将使用日本国内9个都道县的设施，开展各种训练。日本防卫相木原人表示，参加演习并加强日美同盟的威慑力和应对能力，努力扩大与志同道合国家的伙伴关系，对日本至关重要。英勇之盾系列演习是美国2年一次的实地训练演习，重点在多域环境中进行跨军种、跨地域的联合训练，强化太平洋地区各军兵种联合作战能力，是美军在印太地区规模最大、实战化程度最高的多军种演练。该演习在2006年首次开展，今年为第10届。从往届情况来看，英勇之盾演习完全由美军部队参与，今年首次有外国军队加入。同时，美国在印太地区拼凑排他性小圈子，拉拢菲律宾、澳大利亚等国的做法也日益明显。本月初，美日澳3国防长在夏威夷举行3方会谈，签署了推进先进技术领域合作的协议，并商定将在今后2年进行 F-35联合训练。而就在上个月，美国与菲律宾刚举行了2024年度肩并肩联合军演，动员超1.6万人，打破了历史规模。此外，参演国
也进行了扩容，除美菲人员外，还包括大约150名澳大利亚军事人员和100名法国海军人员，以及包括日本、印度在内的14个国家派观察员参与军演。值此敏感时刻，五角大楼24号宣布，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将在下周访问新加坡，并将于出席香格里拉对话会期间与中国军事高层举行面对面会晤。分析认为，当前形势下，中美举行军事对话既有必要性，也有紧迫性，将有助于双方划清不可逾越的红线。近期美国在对华政策的言行之中，的确有较多的破坏性。而且，美国的军方在涉华表态中，尤其烘托和强调竞争对抗的一面，这的确对中美总体军队关系的改善是不利的。我们还是强调在中美关系处在关键转折的时候，包括军队在内的各领域，都应当负责任地去处理彼此之间的关系，推动彼此关系沿着可控、稳定、建设性方向发展，同时确保中美军事领域中间的合作和互信逐渐能够累积出一种成果出来。